笑容，这是肯定很大的一个鼓励。那么下面这位选手呢更年轻，只有16岁，这是来自德国的一位选手 Habuchin， 他是欧洲青年锦标赛的冠军。这位年轻选手已经完成了第一串跟斗，第二串跟斗是后手翻直接攻翻转900，再及前攻翻，再及前攻翻转体360度。这是两个托马斯前旋成倒立，再及托马斯前旋，这是两次打滚，第三次打滚了以后又起倒立，再及托马斯。他这一串的难度挺大的，但是呢最后一点小的失误，而且动作做得很漂亮。哎，他是很漂亮，他是用手指支撑的，高直角接慢起倒立。那么这个动作除了有力量以外，还有很好的柔韧性。这是一个跺子的侧空翻。这个很可惜，他的结束动作没有做好，他做的呢应该是旋空翻结束，但是呢趴在了地上，那些高度还不够，所以他就没有完全。他在这边做的全旋动作其实很漂亮，但是我觉得可能有点太多了，到最后有点您看觉得对做不过来了，失误的。您再看一下这个慢动作，是应该是结束动作的失误。嗯，他的结束动作主要错误是，我看他跑的是很快，但是毽子打得一点慢，后手翻一点慢，所以慢下来了以后。